大家好，我是王群光医师。今天我要在这里跟大家介绍一下睡眠呼吸中止症自然疗法专辑。这个专辑呢分成五个部分，第一个部分就是讲它的原因跟自然疗法总论，第二就是谈到它的并发症跟基准，第三就是治疗的方法，最主要是用断糖生酮饮食，第四就是谈到用氢来把细胞里面的酸跟自由基排得一干二净，第五呢就是用深层核心冷光热疗排毒法来治疗睡眠呼吸中止症。我们现在来看第一个专辑，就是原因跟治疗自然疗法总论。睡眠呼吸中止症它分成两型，一种叫做阻塞型，一种叫做中枢型。阻塞型呢，它主要就是舌头往后掉，或者是舌拥垂太长，然后呢把这个呼吸道阻塞住了，空气通过的时候就会发出声音，就好像刮风的时候你把窗户打开一个小缝，会产生呼噜呼噜的声音。那么这种周边阻塞型呢，它的症状就是你可以听到患者有打呼，同时打呼会终止，一般的打呼只是持续的像这样，这个叫做打鼾打呼。如果是睡眠呼吸中止的话呢，它就会有中断，比方说这个叫做中止，有打鼾不一定会中止。另外一种睡眠呼吸中的缺氧叫做中枢型，因为睡眠呼吸中枢在这个脑干这个地方，这边脑干有一个吸气中枢跟呼气中枢，如果这个吸气中枢跟呼气中枢没有放出这个让肌肉肋间肌跟横膈膜这个收缩的这个脑波的话，那么它就会产生停顿，没有呼吸。中枢型的睡眠呼吸中止症，我们检测的时候就发现它绑在这个腹部的侧横膈膜的这个肌肉没有动肋间肌也没有动，然后呢鼻孔的这个气也没有，这个叫做中枢型。中枢型的症状呢，它就是会忽然间没有声音，比方说它本来有在打呼的，然后就没有声音了，隔了好久好久，可能一两分钟，忽然间又这样这个叫做中枢型。大脑是耗费能量很高的地方，它的总量只有人体重量的2%，可是呢它消耗掉25%的能量。我们如果三分钟没有呼吸窒息，或者是因外力没有呼吸的话，脑细胞全部就死亡了，所以不能够缺氧。血液里面的氧气到底够不够呢，就可以用这个溶氧剂，像这边99就是最高的这个氧气心下面是心跳，这样就知道你的氧气。那我们人体的这个带这个溶氧剂呢，它的溶氧能够在96到99之间最理想，低过94就表示有一点缺氧了。那么如果在急诊室给了氧气，氧气还是没有办法到
85% 的话，医生可能就会认为你需要插管急救了。睡眠呼吸中止症的患者呢，他会觉得每天精神都不好，精神不济，白天都很想睡觉，睡觉怎么样睡都睡不饱，同时会注意力不集中，记忆力会减退，会忧郁，心情不好，起床气重，常常觉得很疲倦，早上会头痛，开会打瞌睡，开车容易打瞌睡，这样。晚上的症状呢，其实失眠是不是很常见，因为他一睡着就昏过去了，就脑就缺氧了，所以他很少会觉得自己睡不好，不过晚上常常会起来尿尿，辗转反侧，有时候会被自己的这个一声这个睡眠的声音啊、哦，打呼的声音吓到。然后呢，如果是观察这个患者的话，你就会发现他像前面讲的这个，他常会好像被自己的这个呼吸声啊吓到这样啊、哦，会倒抽一口气。怎么样治疗睡眠呼吸中止症呢？一般的西医，一般的常常很多方法是无效的，比方说手术啦，啊、哦，止鼾器啦，氧压呼吸器哈、哦，就是说睡眠呼吸中止症在一般的医师来讲呢，只能做上面三种的这个疗法。可是我本人是认为这三种都不是很有效的方法。手术的话，只是把这个显影锤啊，啊、哦，把它切短啊、哦，缩小，或者把呼吸道缩小，啊、哦，把这个肥厚的这个肌肉啊、黏膜等等除掉。可是这个就算有效的话，也通常是暂时的。还有就是止鼾器，这个是效果不明显。然后比较有效的就是 CPAP， 就是氧压呼吸器。可是这种呼吸器很多人戴不习惯，买的都没有办法戴，大概有七八成的人没有办法用。我们站在中道自然医学的立场呢，我们是要治本，不是治标。那么治本是怎样呢？就是把他的睡眠呼吸中止症的原因去除，不是只有治标而已，就是百病同源，百病同疗，把酸跟自由基排得一干二净。我们先来看这个睡眠呼吸中止症最有效的一个方法，就是断糖生酮饮食。如果我们帮这个有睡眠呼吸中止症的患者照正子扫描，就是葡萄糖同位素显影的话哈，会发现他有一些脑神经细胞，他对葡萄糖的这个摄取应用并不好，会比较正常人低。也就是说他本身对葡萄糖的利用有问题，所以我们要给他吃断糖生酮饮食。所谓断糖生酮饮食，下面还会再做详细的介绍，大家可以看这个专辑。也就是说我们一般人都是吃葡萄糖为主嘛，啊，那么如果在想要赶快好的话，就吃这个我们叫断糖生酮饮食。所谓断糖生酮饮食，就是完全不吃淀粉、米饭、地瓜、马铃薯、水果啊，暂时性的。因为一般上我们的脑细胞会燃烧葡萄糖，那么它现在对燃烧葡萄糖的功能不是很好，就请它改烧脂肪，啊，改烧脂肪。可是脂肪呢，它是比较常练的，没有办法直接让我们的身体去利用，所以呢，它要经过肝脏来切，把这个常练的12个碳以上的这个脂肪酸切成这个4个碳、4个碳、3个碳的酮，来取代葡萄糖。一般的人燃烧葡萄糖，我们叫做升糖，吃淀粉，啊，吃碳水化合物会变成葡萄糖。我们要让它升酮，就是用酮来燃烧。那断糖是暂时性的，啊，
正常以后呢，也可以吃常汤生酮饮食，就是照一般的饮食。还有很重要的，就是要给他吃到足够的必需脂肪酸，每天要补充到可见油加不可见油要 100cc 左右，成人就是 Omega 369的补充，这个后面还会再提到，可见油跟不可见油。因为这个神经的这个细胞膜它是两层脂肪做的，要让脂肪变正常，我们的身体整个肠漏肺漏脑漏要恢复正常，这个就是细胞膜。细胞膜这个是输送的这个管道，我们的这个细胞膜你看它是会动的，细胞会震动，细胞跟细胞之间它都是用这个频率振动来沟通的。那么这个就是叫做被动运输，浓度高的会往浓度低的方向移动，这个物质可以吸收等等。好，那么还有一种叫主动运输，主动运输呢就是会把这个浓度低的往浓度高的地方运送，好，这个叫主动运输。我们细胞膜是很聪明的，那么如果这个细胞膜不好呢，这些运送的机制不正常的话，我们的身体的功能就会不正常。也有一些东西，比方说垃圾藏在身体里面的自由基跟酸要把它送到细胞外面，这样人体才会健康。再来呢就是提到可能有肠漏肺漏脑漏是一个睡眠呼吸中止症的一个可能原因，就是要帮他抽血检查看他什么东西不能吃。因为十大过敏食物呢就是牛奶蛋小麦黄豆花生坚果等等，那么怎么样知道呢，就是帮他抽血验血看他这个什么东西不能吃。比方说这个人对牛奶蛋是重度，有的是中度，有的是轻度，就是说重度中度轻度的东西暂时不要吃，像这个人呢就请他暂时吃这个没有正常没有过敏的肉啊玉米啊燕麦啊这个米饭啊还有这些正常范围里面的青菜，不要让他这个过敏源再跑到这个身体里面，跑到这个脑部，这个叫脑漏脑漏跑到这个是脑细胞组织，过敏源跑到脑部呢或者跑到这个身体跑到脑部造成脑部的这个受伤，或者是跑到这里呼吸道的地方造成这个地方的肿大，或者是直接跑到 脑干的那个呼吸中枢引起脑呼吸中枢的过敏。再来一点就是说要把细胞脑细胞里面的酸跟自由基排得一干二净，用的方法呢就是请他到保健馆去吸清，还有用这个深层核心热疗来排酸排毒。有关那个用氢气排酸排自由基的方法呢，你可以看这一个专辑。因为我们人体细胞里面所制造的废弃物也就是以酸跟自由基为代表，必须完全被排到细胞体外细胞外。我们吃东西如果没有被吸收的话，那么就是变成大便由肛门排出来嘛。那么如果你吃的东西有吸收的话，大部分是经由膀胱排出来，所以膀胱是一个人体的垃圾桶，它排出来的尿就是垃圾嘛，废弃物。这个废弃物里面呢含有很比较多的酸，还有酮酸乳酸尿酸草酸柠檬酸等等。那么这些酸就是要用试纸检测，用一根试纸就可以知道5、6、7、8、9看它的酸碱值是多少。我们正常人的酸碱值应该是 5.5 以下，6还可以，那么6以上就是叫做不正常，中性是7嘛，7以上叫碱性，7以下叫酸性。
那么我们的尿呢，最好是能够维持酸性，表示你的酸油被排到尿液里面。因为你的酸油被排到尿液里面，你的那个细胞才能够维持微碱性。我们身体的细胞里面的恒定的酸碱值是 pH 7.2， 那么细胞外面呢，血管呢，淋巴液它是 7.35 到 7.45， 这是一个恒定的一个数字，是不能够被改变的。也就是这边左边这个正常的人，你看他细胞圆鼓鼓的很正常，那么他尿里面是有酸的，细胞尿里面有碱的东西也有酸的东西，碱的东西是有这个阿摩尼亚为代表，酸的东西很多，所以我们尿应该是呈酸性的。比方说这个人的尿是5，那么这个不健康的人呢，他尿细胞里面没有足够的水，没有办法产生，没有办法把酸排出来，所以他的尿是碱性的，就是中性或者碱性的，这个就表示他的酸跟自由酸累积在身体里面。所以当吸了氢气以后呢，他就会氢就会跟氧结合，然后形成水，就好像你 洗厕所把里面的脏东西洗出来一样。跟尿液的里面的酸碱值废弃物同时存在的呢，就是一个自由基。自由基你把它想象成一个炉渣好了，就跟同样一杯尿液，你把它放在这个上面的这个玻璃试管里面呢，它就会出现不同的颜色，就像下面这个不同的颜色。那么颜色越淡，比方说最右边的1表示没有什么自由基，1、2、3都很少自由基，那么8、9、10就表示比较多这样。像这一位患者呢，他全身干癣20年，他的尿液很碱，吸了去保健馆体验了氢气以后呢，到回到诊所来检测，那么他的尿液呢就是由8变成7，就是表示有一些酸被排出来了。然后他的自由基呢是由这个1的这个颜色红色，没有颜色，变成比较深的红色，变成10。这个人他就不大清楚为什么会这样，他就很生气，他看着这个检测呢，他说你们怎么搞的，把我的这个自由基变多了我本来没有自由基的，怎么把我变到有自由基呢？所以我们的护士就被骂了。然后我就跟他说，你的这个膀胱是垃圾桶，我们帮你把垃圾清掉了他一听就知道了他体验完就觉得很舒服这样。像这个小孩子也是一样，他就这个叫做快速动眼期睡眠障碍，他从小开始睡眠中就会狂叫狂叫，有时候甚至还会起来梦游等等你看他的这个尿液的酸碱值是由8、7一直变到最后呢就变成 5.5 这样自由基也就少了那这边最后我是给他吃一点 B3它的自由基又被排出来了，所以 B3 维他命 B3 它对这个排细胞里面的酸跟自由基是有一些帮忙的。再来呢，我们就是要又谈到这个深层核心冷光热排毒法，把人放在这个我们叫做冷光热排毒机里面呢，它就会冒出很多汗，我们把这个汗收集起来，你躺在里面感觉不到什么热，可是你的身体会被生热这样。那么这个左边是正常的汗，那么这个右边是不正常人的汗，你看他第一次做热疗的时候这个汗是很浑浊的那么第二次第三次第四次就比较淡了这样，就表示酸被这个汗里面的毒素被排出来了。你看他这个第一次做的时候他这个尿液酸排不出来，酸碱值是 7.5， 你看他尿里面没有什么自由基，可是呢同样的这个尿液他做完热疗以后的尿液自由基就很多，你看下面还有沉淀物呢还有汗也是排的很酸，酸油汗排出来的，酸里面自由基也很多。
这种方法我们叫做 B 细胞呕吐，让细胞，我们的每一个细胞都把它里面的脏东西吐出来了。这样这边有一个人也是很严重的睡眠呼吸中止，他开刀开了十几次结果效果都不好，你看他做完热疗以后呢，他的自由基就很快的就被逼出来了，就好了一段很长的这个时间。那当然这个还要配合其他方法，这个深层核心热疗只是一个暂时性的方法，还要你靠你前面讲的各种方法来去配合这样。所以我们讲说，我们做事情不是有做就好，治疗患者不是有治疗就好，一定要把它治好，不然你这个就叫做不负责任嘛。那么我们很负责任的治疗一个睡眠呼吸中止症的人，我们第一要叫他做生酮饮食，要减少酸跟自由基的产生。那么第二点呢，就是要请他用这个氢气，氢气因为跑到细胞里面就会结合成水，把细胞里面的垃圾好冲到细胞外面。第三呢，就是逼他的细胞呕吐，让他把细胞里面的脏的东西吐出来。虽然他不感觉到怎么热，可是他的身体里面会发热，我们叫做冷光嘛。那么这个是睡眠呼吸中止症的一些并发症。你看我们因为人这个睡眠呼吸中止症绝大部分都是因为这个葡萄糖没有办法好好利用，所以它就会产生这个睡眠呼吸中止症。那么如果你没有针对原因治疗，你只是开刀手术用止鼾器或者用 CPAP 的话，它一辈子都没有办法改善。那么它就很难说避免说后遗症。什么后遗症呢？很常常会看到有糖尿病啦，还有就是很难避免阿兹海默症，还有眼睛会看不到，会截肢啊等等。再来就是产生一个最常见的代谢症候群啊，血压高啊，糖尿病啊，三酸甘油脂高啊，胆固醇高啊等等。还有就是很明显的肾功能会受损，它的 BUN 尿素氮可能会增加，肌酸酐增加，过滤力减少等等。那么我本身有很多患者，他们也都是快要洗肾了才来找我。只要你还没有开始洗肾，把睡眠呼吸中止症处理掉，通常都可以避免洗肾了。就是这样。还有我们最主要的还是要用这个抽血找过敏原，还有要吃到足够的好油用来取代你身体里面累积很久的坏油就是完全暂时先做一个断糖生酮饮食，用下面这个氢气去自己去氢氧管去保健馆体验氢气，还有做个纳米光能冷光热疗这个就是我们整个的一个疗法。那么睡眠呼吸中止症会发生什么并发症呢？它的基准是怎么样？大家可以看这一个单元就可以知道。我们接下来来看一个我们的一个很多很多案例里面挑一个来看这边有一个40岁的男生，他有睡眠呼吸中止症、痛风、糖尿病、膀胱过动、异位性皮肤炎等等还有这个就是纤维肌痛症等等，他常年吃类固醇，他同意我们使用他的资料你看我第一次看到他我就吓了一跳，因为他是一个长期吃类固醇止痛的人他本身也是一个医师，你看他的这个有妊娠纹都出现了，甚至痛风到整个脚这个都是我们叫痛风石常常就是肿到太痛，医生会帮你切开让你这个把它挤出一些痛风石，这样一个非常严重的一个患者这个是妊娠纹。他第一次到我们，他是一个国外的医生有一次我在国外演讲的时候，他就听了就跑来找我，一看就知道是睡眠呼吸中止症的这个老婆这个睡眠呼吸中止症的老婆，我们一看就知道
这些 beta 波它好像一个兵马俑一样排队排得很整齐，这个就是很典型的初期的睡眠呼吸中止症的脑波。那么这些缺氧的脑波是在喊救命，如果时间久了，这些脑波可能慢慢消失了，可能就是不可逆了，因为它这个还是算蛮早期的。我们给它吸的这个五六个小时的这个就是到一个保健馆吸了一个氢气以后呢，吸了五个小时就变成这样。好，我们用数字来分析一下，上面是体验氢之前，下面是体验氢之后。那么我们最后分析的报告呢，呈现在这里，就是它的阿尔法、贝塔、西塔、调塔的脑波呢，由5666减到4223。左脑减低的1443，右脑减低的1217，这样。它最主要的变化还是在这个心跳跟自律神经方面。它起初的心跳第一次是116，三天后就变成79，这样。因为我们对每一个患者，我们都会做脑波自律神经，因为他的脑细胞已经放不住电波了，这个是自律神经检测的报告。你看我们自律神经正常是24，活性它是6，那么交感221它是10，副交感92它是8，这样总能量呢应该是314的，它是18，心跳呢正常是70以下的，它是116，结果它体验完氢呢就心跳好一点，自律神经好一点，到了第三天呢它就几乎恢复正常了哈。你看它的这个活性正常24的它变23，总能量呢314的它变成323，那么还最主要是心跳，它就是心跳有116，第三天就变成79哈，这个效果是非常快的。它有每天晚上打鼾，差不多我们给它记录差不多是终止了50次，经过三天就减成五次左右。还有就是他本来一个晚上要起来尿五次的，变成一个晚上一整个晚上都不必起来尿尿，所以我们是非常有自信，我们的治疗的效果是非常 dramatic， 非常好的效果，非常明显的。那么以上就是这个睡眠呼吸中止症原因跟自然疗法总论。下面呢大家还可以看下面这几个专辑，就是有关并发症啊，怎么样做断糖生酮饮食，还有怎么样用氢来排酸排自由基，还有核心冷光深层热疗。